我真的感觉其实是男生之间比较重视大小，他可能并不是给他的女朋友看，或是给老婆看，那他给谁看？就是给朋友看。比如说，我有一个患者有跟我分享，他说他跟朋友去泡温泉，然后朋友就问他说你最近怎么了？你是不是都没有交女朋友？你怎么变小了？我想说。好尴尬，乌鸦飞过。对，因为我想说，希罗为什么要打这个？应该是打球要洗澡，又是跟朋友会看到才会需要打这个吧？男人的竞争心真的很强烈。对，因为他们有睾固酮的关系。只是说这些增大术，它基本上是让我们在冷静的状态下显得大，但它大起来的时候并不会那么明显的大。有一个加州大学做的研究，它就是有50%的美国男性，他们都觉得自己不够大。我看了就吓一跳，他说不要对自己那么的严格，因为就常会有人说那个自己30公分，就常常会有。我想说，可能病人看得不够多。就有的人他有那呼吸中止，晚上的氧气浓度偶尔没有那么高，他做了一些耳鼻喉科治疗，他也会觉得他变好。你是治疗打鼾呼吸中止症的问题，对，结果你的弟弟也开始变硬了，治了大头小头变好。这句话太好了。所以呢，男生朋友真的不用觉得自己不够用，基本上超过4公分都很够用。我可以这样讲吗？都很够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诗伟，欢迎收看诗伟爱健康的节目。今天在节目当中呢，邀请到的是我们人气超高、超多人都很喜欢他，讲话很温柔但字字铿锵有力的台大泌尿科女神江宜妮医师，来欢迎妮妮医师。大家好，我是台大泌尿部江宜妮。妮妮医师，因为我太兴奋了，我要告诉你这件事情。那个最近高雄的整形名医赖雅薇医师来上我节目嘛，然后他就告诉了我一件事情，我真的超惊讶的。我知道男生很在乎弟弟的那个阴茎的长短跟粗细，然后他就跟我讲说，很多的 model 其实在拍照的时候会拿报纸塞住弟弟，或者是拿袜子包住弟弟，让他形状看起来弟弟穿袜子，对，让弟弟看起来形状更好、更勇猛、更好看。然后我就觉得这件事情好有趣哦。有吗？你的病患有这样跟你讲过吗？我的患者也是会常常遇到有人来看这样的问题。但是我最近看的一个论文，我发现它的比例很高，因为每天能看的患者有限，只有几十个人嘛，样本数不够。可是有一个加州大学做的研究，它就是有50%的美国男性，他们都觉得自己不够大。我看了就吓一跳，他说，因为50%那是应该是超越平均值吧？对，而且他们是白人呢，白人本来就已经赢过亚洲人了。对，然后他还要写，就是他们希望自己有多大。他就说他勃起的状态下，这些被访问的人，他们去量起来，可能是平均13到14公分。但台湾人也有13公分。哦哟，台湾人没有输人哦，台湾雄用。对，台湾人是就是属于是比较壮的，的体型，就是说它不是瘦长型，它是比较粗的。各位，我让你增加一下信心那个我还来出镜一下。那个之前妮妮医师啊来我们节目当中讲包皮腔的时候，有留下那个包皮腔的测量尺。对，其实男生们，你们最大可以到这么粗这是指勃起还是不勃起的状况？不过这个是一个比较少人用到这个号码，一般还是这2个。一般还是我手指的这2个为主。对，这边这边这两个。所以其实还是蛮大的啊，3公分跟2.6公分是最常用到的，还是蛮大的耶。对，其实还是蛮大的。好啦，但是乡民一定会说，我完全超越这个尺寸，这个已经不够我量。我有时候看脸书，我都在想，就常会有人说那个自己30公分，就常常会有，我想说可能病人看得不够多。就没有看到什么30公分的，所以你人生阅历当中，你的从医过程当中，有看过那种真的长到或者是大到超乎一脱下还没勃起就吓到了吗？有那么大，但是我觉得也没有30公分，所以就觉得大家还是不要对自己那么的苛刻严格。又想说，既然有50%的人觉得自己不够大，比如说平均是13、14公分，
那他们的希望是可以再长1寸到2寸，就16到17公分。好，所以呢，妮妮医师呢这边呢也要来跟我们大家呢来聊一大几件事情了。第一个呢，我们讲到说男生呢的阴茎平均，台湾人还是可以到13公分左右，但是那是勃起的状态。勃起如果是平常，可能就是9公分、10公分、7到10公分算是比较常见。但是对于美眉来讲，对于阴道来讲，到底够不够用呢？这个我们就要教一下大家简单的算术了。因为阴道它全长是7到11公分，但最有感觉的还是在前半段，然后可能大家都有听过 G 点，对，G 点就是在尿道跟膀胱中间，阴道的上壁，对，就如果说阴道是一个山洞的话，那它其实是比较靠肚子这一侧，对，会在这里，那它可能是阴道口进去2到4公分，那如果说触觉上我们会感觉到说，因为阴道，比如说靠尿道这一侧，它是有一点皱皱的，对，就是我们开刀的时候会看到说它是有一些皱褶，是，但是靠膀胱这一侧它是比较平滑的，就在这个平滑跟皱褶的中间点，其实有一个解剖位置是神经比较多的，然后它也是用一个医生的名字去命名，因为它的名字开头是 G，所以就叫 G spot。OK， 等一下，所以前头靠近尿道是粗粗的，后面靠近膀胱是滑滑的。那真正的 G 点摸到的时候，它应该是比较偏向哪一边？它就是在这个交界处，这一片都算是，对，就是这一片，它并不是真的是一个点，我以为它一点呢，像穴道那样一点。它其实是一个区，就是比如说我们用这个举例，有上下、右左这4个象限，它是比较靠上面的，对，比较靠上面，然后不是单点，是一片，对，它其实是一个区，它可能是在这一区，神经都是比较多的，所以有时候如果说希望能够增加女性伴侣的高潮的程度的话，我们就会建议大家可以改变角度，改变臀部的角度，因为有可能更容易刺激到阴道的前壁，那感觉也会觉得更加的明显。而且既然这样子的话，G 点在2到4公分左右的话，对，好像不需要那么长。对，重点是你有没有碰到该碰的地方？对，如果太长，搞不好还跑出来太多，对不准。所以呢，男生朋友真的不用觉得自己不够用，基本上超过4公分都很够用。我可以这样讲吗？都很够用。只是说我也有观察到，有一些患者他可能并不是给他的女朋友看，或是给老婆看，那他给谁看？就是给朋友看。比如说，我有一个患者有跟我分享，他说他跟朋友去泡温泉，然后朋友就问他说你最近怎么了？你是不是都没有交女朋友？你怎么变小了？我想说好尴尬，乌鸦飞过。对，就有点像如果我跟你去泡温泉的话，你就说你是不是你的胸部变小了？如果要是听到，我一定会想回家想一下吧。等一下，但我在乎的是，请问真的单身太久都没有性生活，弟弟真的会变小，会萎缩掉吗？那什么用进废退缩？其实是有可能，因为它如果说很久没有伸张，因为海绵体它其实是一个弹性结构，它里面有一些内皮跟肌肉，它是有伸缩的，所以如果我好久没有给它张开，它其实组织之间也会比较粘黏，会缺氧，那相对来说营养不够，它就会显得比较小一些。像昨天我们泌尿科群组里面也有医生就说，他有发现到他有很多70岁以上的患者，你要变小了。对，他们就觉得说，有变小，但这有几个因素一个是荷尔蒙也会影响，然后再来就是说比较少的去使阴茎勃起，然后或是说血液的灌流没有那么好，那这个时候通常就是可以吃药，吃使阴茎容易充血的药物，那或者是说做震波治疗，做 PRP 这些都可以。所以有人就说，男生为什么要有晨勃跟夜勃呢？是因为你就算没有性生活的话，晨勃跟夜勃也可以让阴茎有机会运动跟带来营养，是不是？这个很重要。因为其实阴茎它平常的血流量是
相对很少的，所以它一般是在我们睡觉的时候，血液才会冲进来，因为每个人晚上睡觉都会有3到8次的勃起，有时候比较强，有时候比较弱，但睡着了不一定感觉得到，我们通常都是只知道早上的那个晨勃嘛，醒来的时候的那个晨勃是我知道，对，但是在睡觉的时候也有好几次的夜勃，那它每一次的夜勃都是在给海绵体加油，就这时候会有血液进来，会有氧气进来，会有养分进来，那让这个海绵体能够得到比较好的休息跟养护。所以有些人会发现说，他如果睡不好的时候，也会相对功能会减弱，跟这个也有关系。因为你睡不着，失眠就没有办法让你的身体有自然的夜勃跟晨勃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就还是会有影响，或是有的人他有那呼吸中止，那他带晚上的氧气浓度偶尔没有那么高，那他做了一些耳鼻喉科治疗，他也会觉得他变好。你是治疗打鼾呼吸中止症的问题，对，结果你的弟弟也开始变硬了，治了大头小头变好。这句话太好听，太好了！再说一次，再说一次。治疗了头部的部分，就小头也变好，治疗大头小头也跟着变好。所以男生自己夜勃跟晨勃是非常的重要的。不然平时自己 DIY 的话，也是一个不错的方式，对不对？对，自己 DIY 也是一个能够使阴茎充氧的方法。对，好。那倪医师呢，还来跟大家讲到，就是说呢，如果你真的觉得我的弟弟就是有点小，有点小，这个应该是长啊。如果我的弟弟就是有点小，我想要让他再长一点的话，有什么样的方法呢？除了说，就是如果说觉得阴茎小，希望它变大，一个是说我们使硬度提高，那它充血的时候就变大，但是有些人他的诉求，他倒不是说希望硬的时候变大，他希望平常也看起来大，那这时候就要借助一些像是玻尿酸的注射，或是做阴茎增大，或者是用人工皮做阴茎增大，或是把阴茎的系带减松一点，这样它就比较延长。那还有一个新的疗法是打肉毒杆菌，不过对我刚刚问他说肉毒杆菌为什么可以？因为这是那个什么，这个那个足球巨星C罗，听说对，听说他有打，对。那肉毒杆菌为什么会让弟弟变大？因为其实海绵体它里面有很多肌肉，然后肉毒杆菌它的原理是让肌肉放松，那一个缩起来的肌肉它放松，它就会变得比较长一点。但在医学上，我们本来想打肉毒，其实倒不是为了让阴茎显得长，是说如果有一些人他吃药的反应不好，或是说做其他的治疗反应都不好，那可以使用这个药物让阴茎再放松一些，那可能硬度也会比较好。 OK， 好。但是昨天我也跟萧世军医师讨论了这个话题，我们在说，就算再怎么样想让阴茎变长跟变粗也不可能金针菇变成什么杏鲍菇。还是金针对，的确是有一点落差，但是真的大小也不是长短也不可能这么的夸张，对不对？对，也不是那么重要。而且我真的感觉，其实是男生之间比较重视大小，反而女生很少会特别的去在意这个，就很少有人听到说，跟男朋友分手因为觉得他很小，就好像不会吧？通常都是因为个性不合啊，或者说其他的原因啊，就生活不适合，比较少听到说，因为这个大小的原因，因为你的弟弟太小，然后或是我的患者来看，他们也都不是被另外一半说，他们是被朋友说，什么跟朋友打高尔夫，跟朋友洗温泉，我就觉得男生怎么都这样。然后在淋浴间的时候，大家就会互相看一下，说：“你最近怎么有点小这样子？”但也有可能朋友没有说，因为是互相看嘛，就是就说不定是交到了比较大的朋友，就引起他的焦虑。不是，我觉得永远都是别人比较大。那倪医师有一句名言，我觉得非常棒，他说：“男人对于弟弟大小迷思，就跟女生觉得自己永远不够瘦一样。”对，我觉得。就是真的，男生对于大小的在意，有时候就是跟女孩子重视自己的脸跟身材，对，是
有类似的感觉。对，但虽然说想改善也是很好啦，但大家也就放轻松就好。好，那但是呢，现在确实有一些的阴茎增大术了哈，大家呢如果真的很想尝试的话呢，也是可以跟泌尿科医师来做讨论。但我个人觉得这就很像是你的胸部到底要多垫几个水饺呢，还是你要去隆乳一样，这是你当然是你自己的决定啦。但我觉得多垫几个水饺就好了。随时想拿就拿，也不用注射，也不是外来物体，因为毕竟肉毒杆菌跟玻尿酸还是有它的时效性嘛，对不对？就现在有一些相对不吸收的材质，只是说这些增大术，它基本上是让我们在冷静的状态下显得大，对，但它大起来的时候并不会那么明显的大哦，对，因为它并不是打在海绵体，而是说在皮肤的层面跟龟头去增大。OK， 好，所以是视觉上面看起来大，对，勃起之后其实差不多。对，因为我有想说，吸了为什么要打这个？应该是打球要洗澡，又是跟朋友会看到才会需要打这个吧。男人的竞争心真的很强烈，对，因为他们有睾固酮的关系。好，以上呢跟大家一起来做分享了。记得哦，如果呢觉得自己的阴茎弟弟太小太细，有任何的问题呢，其实都是可以去问医生的。我告诉你，医生呢看过的鸟鸟应该比男生交往过的女友还要多吧？应该很难交到那么多女朋友。所以你总共看过几个？你自己预估过？一年应该有100个吧？超过，我想一年要怎么交100个女朋友？对啊，不可能吗？结果就有观众留言，那就可以访问他一集。那个阿公店的姐姐们可能也没有看过这么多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如果你真的觉得说，哎，我是不是就你医师讲了，我是不是太细了、太瘦了、太黑了，都可以直接去问泌尿科医师。都可以讨论了。就因为其实像性呢，或者是说这种勃起功能，它跟我们的运动功能是很像的。就它并不是说一定要做到如何才是好，但就以我自己觉得满意，然后越来越健康就是好。OK， 好，以上的提问给大家来做参考了，谢谢，拜拜。我昨天看到有一篇泌尿科的访问，他就说泌尿科医师见过各式各样奇形怪状的鸟鸟，你有印象比较深刻的吗？其实长的样子并不会差的太多，基本上都长得还蛮像的。只是我可能印象比较深刻的就是那种特殊的，比如说它可能套一个环卡住了，那就真的看起来比较特殊。但一般其实我觉得大部分人的样子是相像，都差不多的啦。好，以上跟大家做分享，拜拜。施伟爱健康2性密码开会员喽！施伟和美女医师群不受限，给你医学级的两性知识，赶紧加入女神俱乐部会员，让女神医师来解答您的疑惑，用实质行动来支持2性密码。除了享有频道专属的徽章跟贴图，每个月还有独享美女医师桌布下载以及会员专属的影片，还有机会可以获得女神的神秘小礼物。还等什么呢？现在就加入施伟爱健康女神俱乐部，和女神们一起探索2性密码。姐妹们总烦恼脸上细纹干燥与暗沉，现在起跟我一起放心交给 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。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，它添加5种 EGF， 专门防止肌肤老化，强化皮肤修复，增加肌肤弹性水嫩，轻松抚平皱纹，换回青春自信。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，护肤露、全效精华、精华霜，即刻启动冻龄密码。Hello， 我是施伟，2性密码频道订阅破10万喽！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以及开启小铃铛。每周1、3、5晚上10点钟有更多精彩的泌尿科影片。